看一下昨天末操的小时光，然后腿不是拔，往外面拔站不起来。看一下食欲哈，特好。看这食欲，还要啊，嘴巴里面吞掉。哎呦，食欲特好，拿吧，拿的以后，这种小玩意儿不仅治愈能力强，恢复能力也强。反正你给它保温，它就没啥问题了。像什么脚有问题的幼鸟，其实不是太严重的骨折，都是可以治愈的。你给它放到这个有弧度的一个盒子里面，让它的腿保持正确的位置。哇，一管都不够它吃。哇，它把我这个管一咬的，多能吃。之前一管都吃不了，现在一管半2管。这些东西有伤就养就行了，不要有任何毛病你们就喂药，药是有毒的。这种野外的东西比你们的宠物真的皮实太多了，它的基因就好，它不好的基因它已经都淘汰了。很肥的，今天应该看这肚子，是不是？这腿应该是没问题了。看一下脖子折腰的小白鹿，没有问题了，恢复了。这些东西很顽强的，这个这么大，长得很快，自己会吃。但是它这个脖子这里有一个拐折的点，还是有一点影响，就它吞食物的时候有时候会卡在那里。很强的那些东西，治愈能力特强。你遇到有伤的或者什么腿有问题的，你就给它弄一个正确的小盒子，限制它的活动。很多慢慢的它会自己好不了也会恢复的差不多吧，就脚会歪一点有的，但它后面它自理它是没有问题的。成鸟就恢复能力差一点，幼鸟恢复能力特强，吃自己的脚。这个这么大的中白鹭还是大白鹭？你们说看嘴颞感觉看不出来这个东西。它的嘴颞感觉，你说它在眼睛中间嘛，它闭的眼睛也就像在后面。哎呀，这个不要吃，这腐烂的又吃，行了，吃啊，真能吃啊。我家里的食物应该能救助任何品种的鸟类。所有的食物都全，不管你是吃五谷的，还是吃肉的，还是杂食的，啊，这几个这么大来了，这出生才8天，你们知道长得有多快？这里，白胸翡翠。真快长的，我的天！才8天，这羽管已经爆了一半了，感觉10天就能长羽毛了。这个也是2级保护啊。不要老看到猛禽，看猛禽就觉得很高级，这也是2级。救到的基本上都是猛禽，因为那种东西会被人关注，这些东西你们关注的少，
一样的是2级保护。特能吃这东西。我慢慢喂，它也能吃，这么大就不用管它一顿吃多少了，吃到它不吃为止。